好，另一头要看到是在高雄市了。今天呢是在高雄市上午9点开始，针对是87岁以上的长者要来施打疫苗。好，全市呢同步在126处接种站施打疫苗。其中身为指挥官的高雄市长陈其迈，今天一早呢是特地前往了巨蛋站来查看，但是一到现场之后，他发现呢现场人车拥挤，大家根本没办法来保持社交距离，恐怕会造成群聚染疫的风险，也让陈其迈当场动怒，甚至直接对着卫生局和新闻局长耳提面命，气氛有些尴尬。126处的接种站，15号同步对87岁以上长者施打疫苗。一早，高雄市长陈其迈前往巨蛋视察，不过一到现场，看到人车拥挤，脸色很难看。只见陈其迈一脸不悦，对新闻局和卫生局的首长在巨蛋接种站内耳提面命。后来卫生局长先离开，新闻局长对着市长鞠躬道歉。原来陈其迈一到场，发现巨蛋站外面人挤人，无法保持社交距离，恐怕造成群聚染疫风险，当场动怒。开灯，其实里头还可以通电，好，对。其实也有疫苗计程车队的司机当场跟陈其迈反映，人车太多了，没有做好分流。陈其迈也当场表达会改进。而巨蛋站视察完，陈其迈也赶往偏乡视察。为了这一次施打疫苗流程顺利，高雄首度采用虞美婷打法，长者就定位不移动，由医护轮流到定点问诊施打疫苗。另外还特别成立了疫苗计程车队，真的是服务到家。尽管尽量做到贴心服务，不过却传出古山区哈马星社区的长辈必须舟车劳顿往返8公里外的巨蛋站接种，犹如二等市民。面对民众的抱怨，是否团队尽量安抚长者家属的情绪，首波长者施打疫苗，87岁以上共有3万多人，第一天15号预计可以施打10000人左右，要在3天内打完。市府号召3000多名医护投入，希望能够顺利完成施打任务。记者综合报道。